kasih, saudara Marcus, saudara Steven Chong, saudara Syed Osman bin Abdullah, saudara-saudari, tuan-tuan dan puan-puan, salam sejahtera. Selamat datang ke ceramah DAP malam ini. 各位在座的朋友，大家晚上好。 Wanaka. Saya nak mula dengan satu cerita. Tadi saudara Syed Osman kata dia bagi wang angkat saja. Saya hanya nak mulakan dengan satu pengalaman saya pada pilihan raya yang lepas. Pada hari undi 2008, iaitu March, 8 hari bulan March 2008, di kawasan saya di Pulau Pinang. Masa tu saya bukan ahli parlimen, saya hanya calon. Apabila saya melawat tempat mengundi di kawasan Melayu, kalau siapa tahu di kawasan saya ada satu tempat dipanggil Tanjung Tokong. Saya pergi kawasan Melayu itu dan di sekolah Tanjung Tokong saya bertemu dengan seorang pemuda Melayu. Dia berpakaian t-shirt Barisan Nasional. Dia sebenarnya perayu undi Barisan Nasional. Dan saya jumpa dengan dia, dia kata dia sudah undi saya. Tapi belum habis lagi ya, cerita belum habis lagi. Ini perayu undi, gua正拉票啦，穿国政的衣服了。 Dia perayu undi Barisan Nasional, berpakaian Barisan Nasional. Dan dia beritahu saya, dia sudah undi saya. Saya tak percaya. Saya kata terima kasih. Dia nampak saya tak percaya dia. Dia angkat t-shirt dia dalam t-shirt Anwar Ibrahim. Dia kata, Dato' Sri tu Anwar lah. Dato' Sri kata dia bagi wang, angkat saja. Undi-undi DAP, undi PAS, undi keadilan. Dan ini message saya kepada saudara-saudari. Dia bagi wang, angkat saja. Undi-undi Pakatan Rakyat. Kita undikan satu kerajaan baru untuk semua rakyat Malaysia. Dan itu hasrat kita. Kawan-kawan, tajam, wansang hao. Waman si cintian zai tanda. 是希望能够看到全面的改革。我们希望这个国家不用像以前这样子，我们每次很辛苦的，什么事情小小的要很难的去做。我们希望看到全面的改革。我们说这个政府执政其实执政了很久了，很多人讲这个政府执政了55年，其实我们快要结束今年了。所以如果按一般的算法，国政执政了56年了。 因为2013年算起的话，从57年算到2013年，有56年了。但是我换另外一个算法，以后你们可以回去跟人家讲。这个我的算法是这样子的：国政其实它的前身联盟是1955年的时候，当时候英国人举行一个选举，叫做自治邦选举。在1955年的选举的时候，国政上台了。 如果从55年算到2013年，58年了，加多3年，加多2年。国政58年，在全世界是怎么样看呢？国政是全世界执政最久的有选举的政府，啊，中国共产党没有选举，越南共产党没有选举，北韩共产党没有选举，这些国家不要算以后呢？ 马来西亚的国政目前是在位最久、有选举的国家里面在位最久的马来西亚，Malaysia Boleh最倒了。所以是时候我们要跟他做Sri Najib讲拜拜，我们可能叫他做反对党领袖，叫他学做反对党领袖，或者我们派他去蒙古做大使。来，kata sebenarnya walaupun memerintah negara Malaysia ni selama 55 tahun. Kalau dengan pengira ini tahun 2013 dia akan jadi genap 56 tahun. Tapi biasanya saya ada pengiraan yang lain. Pengiraan saya dia bermula pada tahun 1955. Iaitu apabila alliance atau perikatan itu parti sebelum Barisan Nasional memenangi pilihan raya yang dianjur oleh orang British.
Tahun itu dia menang pada tahun 1955 dan sejak itu Barisan Nasional telah memerintah Malaysia telah cukup 58 tahun. 58 tahun ialah paling lama, kerajaan yang paling lama kalau kita tidak merangkumi kerajaan-kerajaan komunis. Kerajaan negeri China, kerajaan negeri Vietnam, kerajaan negeri Korea Utara itu lebih lama. Tapi kalau kita kecualikan ini, Barisan Nasional telah memerintah adalah kerajaan yang paling lama berkuasa. Adalah sudah sampailah masanya kita hantar Najib pergi jadi Duta Mongolia. Tui. Naga. 各位很熟悉的前罗佛州州务大臣，也是现在的副首相，丹西姆希林今天刚刚讲，他讲说，我们不要紧，我们不要告诉大家什么时候选举，我们要大家猜，我们大家继续猜，猜了才有饭，猜了才好玩。其实我讲啊，小孩子话啊，两年前呢，我们是在猜的啦，现在。 他就算是明年二月不选，他也三月要选，三月不选，四月要选，四月不选，四月二十八号自动解散了。解散了过后，最后他还是要面对各位，要面对所有马来西亚人。我要问大家，准备好了没有？准备做什么？准备换。再一个，单月是他生第二个。搞完搞完，搞到十大。 那换，那不，那换，那渡盖。国政是很怕的，国政是很怕的，怕到什么程度呢？怕到我刚刚跟你讲一个，今天看到的新闻，今天看到是很好笑的新闻。这个新闻是蔡希立讲，蔡希立讲，他说这个翁思杰。 那都是翁思杰以前的马华总会长。假如他中选了，但是汉巴利们就是国会刚刚好两边一半一半啊，50-50的时候啊，翁思杰会跳槽。你到底那都是他说的，假如 汉巴利们， 假如 kerusi parlimen 50-50。 Dato' Sri Yong Tiket akan lompat. Apa makna tu? Makna tu Chua Sri pun tidak confident. Tak yakin. Ah, Ong Yen Chai Sili ye bu xiangxin, bu xiangxin suo guo zhen yi ding hui zhi zhen. 55 liao. Dei ma? Chai Sili ye bu xiangxin, ta pa. Suoyi ta ye pa Ong Si Jie tiao chao. Dang ran la, sishishang shi yinwei ta bu yao shou xiang. 放翁思杰，首相讲说，翁思杰比蔡希立来的比较有魅力，比较可以吸引选民，比较廉洁，比较各方面干净，哪一方面我不要讲了哈。<笑>所以呢，首相想放翁思杰做候选人，但是不想放蔡希立做候选人。所以蔡希立做总会长做得很辛苦，很不甘愿，所以就讲翁思杰会跳槽。但是背后是什么呢？ 背后就是国政里面的人也在怕随时换政府。外面很多人在传谣，国政目前听到的，国政他们去做调查，有军队的去做调查，有警察做调查，有独立的大学的去做调查，有各种各样的人去做调查。传说国政只是剩下120席，我们有220席。 要赢120席的时候呢，才能够执政，也就是说，传说国政剩下只是，就算执政也是赢罢席罢了。各位，你看到吗？如果国政啊，现在啊还没有选举哦，还没有选举，也派了很多钱了，国政只是比明年看起来全国只是赢罢席了，只是差那么一点点啦。柔佛州重要吗？重要。 柔佛州就是决定马来西亚的前途的州属。上一次我们没有换到，是因为柔佛州没有上车。柔佛州上一次全国半岛啊，不要讲东马了，西马
165个国会议席，国阵赢85，我们赢80。可是，在整个柔佛州，我们赢一个。全国其他地方反完了，剩下柔佛州还没有反。这一届大选，如果我们可以在柔佛赢1/3，如果我们可以在沙巴赢1/3，如果我们可以在沙捞越赢1/3，马来西亚变天。Saya kata Johor ni penentu pilihan raya ke-13. Kalau Pakatan Rakyat boleh menang 1/3 di Johor, 1/3 di Sabah, 1/3 di Sarawak, kita akan ada kerajaan baru di bawah Pakatan Rakyat. Dan apa yang akan menghalang kita? Apa yang akan menghalang Pakatan Rakyat untuk menang? Satu faktor, dia akan main perkauman. Dia akan kata DAP komunis. Dia akan kata PAS ini ekstremis. PAS ini semua tak boleh. DAP ini semua nak hancur Melayu. Ini mesej Parisan Nasional. Dia tak ada mesej positif. Dia tak ada mesej apa baik saja. Dia hanya nak hancur Pakatan Rakyat. Dia nak turunkan keyakinan orang Cina, orang Tionghoa terhadap PAS. Dan dia nak turunkan keyakinan orang Melayu terhadap DAP. Kalau orang Cina boleh undi PAS, orang Melayu boleh undi DAP, tiba masanya Najib akan dihantar ke Mongolia. <笑>我讲这个是很认真的。国政没有任何新的东西了，他已经执政太久，他已经不知道要告诉你要做什么了，他不知道说他要赢多五年来做什么，他只是告诉你我有钱派，明年没有钱派呢？谁开始派钱的？林冠英。可是国政没有新的东西了，他只能够告诉你，他吓华人回教党很恐怖的，他吓马来人行动党很恐怖的。所以有时候我要佩服林冠英，我要佩服这回教党领袖啊，他们整天就是整天华文报看到回教党有多恐怖，然后每天不断就是攻击林冠英，然后整天林冠英是还好他厉害了，他可以睡得着，因为没有做坏事，每天早上醒来不断就会攻击他的。不过现在我们也发现到了啦，做行动党的人要发财哦，也是要乌都山有债的，因为每一次乌都山讲错话、讲假话，我们起诉他们。林冠英赚了2笔，高巴星赚了1笔。林冠英赢了一次20万的，还有一次好像是10万，还有高巴星最近赢了7万的，都是法庭判的。好，所以要发达可能也是要靠乌都山的。但是，这个就是国政的阴谋。因为如果像在柔佛这样的选区，柔佛没有纯华人区的，柔佛的国会议席啊很少是华人超过60%的，柔佛的国会议席里面华人超过60%的真的很少很少，柔佛都是混合选区，每一个选区行动党打的每一个选区都要有马来选民支持，回教党打的选区没有华人的支持也是不会赢的，所以马来西亚变天就是要靠马来人可以相信说行动党不会害马来人，回教党不会害华人，哎，这个是我们要走出来的。当我们可以走出这个种族政治的模式的话，国政就拜拜了。好，所以我们想说下一届大选我们回去告诉所有的人，不要再相信国政的种族主义，我们是马来西亚公民，我们可以相信我们每一个政党，我们要去讲到底我们是怎么样为老百姓做事情，未来5年我们要做什么，我们要怎么样做，我们要好好告诉老百姓，不是去恐吓选民，而现在没有什么他们不会做什么了，剩下恐吓选民。所以这个是我今天想希望特别强调的，国政连蔡系里也觉得可能会倒电啊，也担心翁思杰跳槽，担心翁思杰弃暗投明。其实蔡系里真的很惨啊，他这个是翁思杰有的选，他没有的选，很不甘愿。但是我想今天我们来到这个关头，我们真的要告诉我们的朋友，不要让国政的种族主义得逞，只要他种族主义不得逞，只要我们是
政策好好的来辩论的话，那国政是真的是没有新的政策的。我们谈了很多新的东西，包括那个500块是谁先想出来的？500块当然是国政想的，但是500块要给谁是我们想的。我们在2011年10月的时候，我们在准备这2012年的这个财政预算案，国政有财政预算案，明年也提出我们的财政预算案。我们提出说，明年的政策，公正党、行动党、回教党，我们要关注什么？我们要关注，我们讲 bottom 60%， 底下的60%的人口，马来西亚60%的人口，每一个月家庭收入不超过3000块。我们讲这些人需要帮助，我们要减少收费站，我们要减少垄断，我们要让更多的这个企业竞争，让他们能够提供更廉宜的服务。我们不要有这样多的朋党公司，因为朋党公司最后就把老百姓的钱吃掉。我们要有比较好的公共交通服务，我们有比较好的公共房屋。我们希望说政府在医疗方面，政府医院的医疗可以做得好一点，这些是我们在去年先提的。但是国政发现到每一个东西都会吃到朋党的利益，所以很难，不要去改，没有心去改。他说最简单了，500块丢给你，这个3000块收入以下的家庭，我丢500块给你，希望你会支持我。这个是国政的，已经想不到新的东西，因为每要改革任何东西，都会影响到国政的朋党，他怕，因为国政是一个朋党政府，他不是为老百姓的政府，所以国政连那个500块哦，追根究底，还要感谢明年。可能刘振也要感谢刘振能，因为我是其中一个提出来的。刚刚有讲到说这个国政讲贪污啊，我只是想说，有时候历史够长也是好的啦。我们这几年好像每天都在 campaign， 每天好像都在选举，可是这几年可以看到很多的改变。也看到很多本来国政做的错事，后面来历史在嘲笑他们。我举一个有点伤心的例子，赵明福为什么会死？赵明福是当时候国政雪州配合 MACC， 配合这个反贪污委员会，希望通过好像霹雳州这样的方式去讲议员贪污，然后要去把他把议员抓下来，然后弄到说议员不知头 不知道要做什么好，控他上法庭，最后威迫利诱要他跳槽国政。霹雳州有4个跳槽的，那时候4只青蛙，有2个公正党的，就是因为有贪污的案件，所以当时他们希望在雪州重复同样的东西。当时一个是赵明福的案，另外一个是什么呢？当时他们控告讲说丹旭卡利和雪州州务大臣买牛贪污，买牛贪污，那记得吗？2008、2009年的时候，讲丹旭卡利宰牛要送牛的时候涉嫌贪污，结果最后不了了之。后来呢？后来有人养牛哦，养在condo里面哦。所以历史因为够久啊，你会拖到够长拿去怕，拖越长越看到他的问题。看到问题什么？你根本就是拿来讲的，丹旭卡利没有别的东西贪，他讲说哦你贪牛，但是结果2年后发觉到他的牛是拿来养在condo里面的。所以我说这个国政政府已经到了病入膏肓的时候了，已经到了最严重的时候了。我们要救他，就是要让他做反对党。我们要救国政，就是要让国政做反对党。我们要是像世界其他国家一样，有民主的国家每5年换一次政府，或者每10年换一次政府。你去澳洲政府做2届3届，政府1届3年，做3届9年，做4届12年。你去英国1届政府5年，通常可以生存3届15年的政府就很了不起，一般很多政府2届倒掉。哎，换了过后就有新的人，就有不断的有换血，有新的人，朝野都有竞争，有竞争才有进步，这是我们要的。
我们今天不是讲说要国政毁灭，我们只是说我们要一个公平的选举，我们要一个公平的选举，每一个人有机会做老板。今天你觉得说国政做得不好，你要叫他走路，要他换血。以后如果我们做得不好，你是公民，你是老百姓，你是老板，老板以后觉得我们做得不好，你也可以换的。这个是我们要的，我们今天不是要说哦，选明年那永远就是明年执政，这个不是我们要的。我们要马来西亚像其他国家民主国家一样，老百姓是老板，人民是老板，老板做决定。啊，纳吉呢？他以为他自己不单单只是老板，他以为他自己是王子，因为他爸爸以前是首相嘛，他自己好像太子这样子。那像中国现在有太子党，马来西亚老早就有太子党，太子党就是纳吉。那他就想到说，他不单单只是太子，他现在以为他好像是总统这样子。你看啊，他国政其他人都没有支持了。你看报纸，报纸会跟你讲说，马华现在没有人支持了，所以大家马华要靠纳吉效应。国大党印度人也不支持了，印度人支持纳吉，所以有纳吉效应。所以你看到纳吉吧，现在到处去跟人家握手，跟安迪吃早餐喝早茶，然后去派遣去访问，啊，到处去。当然有时候也要陪老婆 shopping 啦。可是你看纳吉吧，他以为他好像选总统这样哦，他以为他好像选总统啊，只有全部都是讲他的啊，吉哥啦，什么东西全部都是看在他一个人身上的，因为他知道其他人不能用的。他为什么这样强呢？他因为是拿钱来打造的，他每一次上电视都是他好吗？安华不是前面有问题，后面不是就是后面有问题吗？安华是拿来打压的吗？安华什么都是不好的吗？可是安华，你如果去听安华的演讲，不是这样子的哦。安华演讲是整个草场的人的哦，拿去演讲是要包巴士载人来的哦，还要给钱的，还要给钱的啊！啊，你看到分别吗？可是拿去他以为他很像总统，好像奥巴马选总统这样，你知道吗？奥巴马选总统哦，是要带着老婆出来选哦。有看到奥巴马选总统吗？他的米肖副那个太太不是米肖，不是出来一起选的？米肖要去辩论的哦，不是辩论啊，要去跟对方的这个人一起选的吗？我们的拿去跟米肖出来选的话就完了了。来，卡特米拿去，你应该你的加入 president， 你不跟加入本来那边去，你应该你的还有你的 popular 要来打 popular， 说你的 campaign 嘛，像你的 sebagai president， 打比你的打赢啊。Kalau President America, calon President America ni kena bawa isteri. Isteri Najib ni kalau dia bawa, dia kalah. So, you think about it. You just think about it. I ask you, Najib's wife and Anhua's wife will choose. You say, who will choose the Malayan? Come on, Daniel. If you think about it,kalau isteri Najib, kalau ditanya pilih di antara isteri Najib dengan isteri Anwar, saudara undi siapa? Undi Wan Azizah betul? Dan kalau tanya kawan Melayu, undi di antara, pilih di antara Tan Sri Muhyiddin dengan Tok Guru Haji Awang, pergi tanya kawan Melayu,Bolehkah saudara percaya Tan Sri Muhyiddin ataupun saudara lebih percaya, lebih yakin terhadap Haji Awang? Tanya lagi. Nak pilih di antara, kalau di antara Puteri Anwar Nurul Izzah dengan Menteri Lembu, pilih siapa? Dan tanya orang Cina lah, tanya kawan-kawan.Kalau nak pilih di antara Lim Guan Eng dengan Chua Soon Lee, pilih siapa? Lim Guan Eng. 他连人才也没有了，他连人才也没有了。以前国政笑我们你没有执政人才，今天你看一下，问他还有执政人才吗？
难道还有民间接受的执政人才吗？我这连执政人才也没有了。再看下政策，很多人不知道，其实槟城州政府的钱很少的。槟城州政府有多少钱？槟城州政府掌握的预算案是大概10亿多一点点。联邦政府的预算案是多少？2520亿。槟城有一个大学叫做理科大学，就像各位的工大啊，工大跟理科大学，他们的预算呢都多过槟城州政府，一个大学多过槟城州政府哦，超过10亿的，工大的预算呢超过10亿，理大的预算呢超过10亿，槟城州政府10亿，联邦政府的预算呢是槟城州政府230年的预算案。单单你最近有看林良师上法庭吗？那为什么林良师上法庭？什么案？ BKFZ 巴生港口自由贸易区，巴生港口自由贸易区的案涉及多少钱？125亿，125亿是槟城州政府12年半的预算案。可是在槟城、在雪州、在基兰丹，钱我们不多，中央控制到斗完了的，但是谁开始给100块乐龄人士的？槟城、雪州是派 shopping coupon 100块，60岁以上的你去 shopping 派100块 coupon。谁先开始说上了年纪的、过世了、归天了，政府写白金？既然丹先开始，既然丹先开始，政府写白金。雪州比较有钱，雪州写2500块，槟城没有这样多钱，槟城有人归天了，槟城政府写1000块白金，政府写白金，谁做的？民联政府。独中、华小教会学校、回教徒的宗教学校、这个但米尔文学校，这些学校没有钱，州政府给钱。槟城没有雪州这样多钱，一间独中1年40万，不用来求的。每一年我们的华校委员会主席张英打电话给独中，打电话说你们今年 钱到了，你们过来拿，1年40万，一间独中。我们有5间独中在槟城。雪州比较有钱，雪州有4间独中，每一间50万，比槟城好，不用你求了，政府自己给。那马华讲你给这样少，讲不要紧，我们是的确是给的少，100块也是很少了啊，100块，安哥弟有钱的100块一餐饭就吃完了啊。但是我讲华人一句话讲，物轻情义重，因为我们钱少嘛，不是给少点哦。假如今天各位把2520亿的这个钱交给安华，交给诚实的那个阿西斯，交给林冠英，那不是可以分多一点哦？明年在我们的这个百日新政里面就讲，假如我们执政中央60岁以上的，每一年一个人分1000块。我们现在没有这么多钱吗？说我们做小小的哦，我们告诉你可以做的，政府可以派钱的。政府派钱不是要解决所有的问题，政府派钱是说我们知道说有人辛苦，我们短暂的解决问题，因为特别是州政府没有办法解决所有制度的问题，我们先派钱先。联邦政府其实可以解决所有的制度的问题的，不敢做，不要做，因为怕得罪朋党，因为怕没有得分，所以呢，最后老百姓只是分到500块，分了500块，他又从自动抽牌系统里面拿回300块。各位，那么少的钱可以做这么多事情，假如我们有全部的中央政府的钱，我们是可以改变马来西亚的，因为我们相信说有好的人，有好的制度啊。刚刚我讲国政没有好的人了吗？没有好的政策啊。我们如果有好的人，有好的政策，
那我们就可以看到真的改变。我们希望看到的是，在来届大选，我们换了新的政府以后，我们能够做到说老百姓的生活好。我们比如说在槟城，最贫穷的人啊，每一个月760块以下的家庭，收入760块以下的家庭，我们补够他760块。好，补够他760块的意思说，我们希望说最穷的人他也活到有一点尊严。哎，这个事情以前也没有做过的，我们现在做，因为我们相信说政府的钱是要让老百姓过得好。老百姓过得好的时候，尤其是60%的以下的60%，家庭收入3000块以下的，比如说他一个月不用给那么多多的钱，过路费不用给那么多，他可以把那个钱省下来的过路费给谁？给哪来？给买这请老婆吃饭，请女朋友吃饭，啊，买书给孩子看。哎，如果说他这个这样做下去的时候，每个做生意的人都有生意做嘛，对不对？对。啊，现在只是朋党，只是这个豆收了豆过后，他没有分给你的哦，就是这个广东话讲，吃了过后骨不会吞出来的哦。骨不会吐出来的哦。可是这个钱假如政府不收，是不是可以分给更多的人？然后你更多的人，你钱多了，你花在那个市场里面，那些做小生意的就知道现在世道不好，假如每个人手上每个月多300块花的话，那各位是不是多300块的生意的可能？哎，这个是我们的政策。我们讲我们要做什么，因为我们想要帮底下60%的人，是希望说所有的人都得到好处，整个世道会旺起来，大家会看到说这个国家其实还是生气蓬勃的，因为大家有多一点钱可以花，可以做更多的事情。那各位，一个坏政府有什么恶果？一个坏政府有什么不好？一个贪污的政府最后羊毛出在羊身上。什么叫做羊毛出在羊身上？很多人不知道什么叫羊毛出在羊身上。你说政府抽了你税，你骗了你，你也不知道他抽了你的税了。因为政府抽税有很多名堂哦。各位有买万字吗？知道什么叫特别开采吗？买万字不可能不知道，因为怕开了出来，特别开出来的时候就特别心痛了，所以就去买哦。特别开采怎么样来的？特别开采是1999年在美兰州立百病毒要赔猪的时候，政府讲不要赔，所以特别开采拿来赔猪，结果发现到哇，特别开采很好抽哦，这个全部空空的哦，买字的怎么样都要买的啦。我没有讲大家什么，只是讲这个是政府坏，我没有讲你坏啊。大家等一下讲我讲马华讲我讲买字的人不好，我没有这样的意思啊，但是我是反对特别开采的。我从以前到现在，我在国会里面我也是反对特别开采，因为我想开3天够了。为什么开3天够了？你开那个特别开采是拿来抽税的。我在国会里面问过，抽了税拿来做什么？抽了税拿来举办东南亚运动会，抽了税拿来举办马术表演，然后马术比赛。抽了税拿来做什么？抽了税拿来做这个 Formula One 的这个赛车，全部是你的万字给的，你的特别财产给的。政府抽了你税你都不知道。最近政府又没有钱了，政府就做什么呢？政府做自动抄牌系统。朋党也没有钱了，朋党也没有钱捞，所以就朋党跟政府一起赚钱，自动抄牌系统到处去抄。我是讲这个政府也是有点笨笨的啦，那个大选前抄了过后啊，大家全部不满过后，票全部没有投给他了啊。但是这个还不止哦，不只是自动抄牌系统，大选过后国政还要推行 GST Goods and Service Tax 或者是消费税，以后你买什么东西都是要给消费税的。他说全世界包括新加坡都有消费税的，为什么马来西亚不可以执行？那全世界很多国家都有民主选举的，为什么你不能够接受伯谢的要求呢？我们的政策是什么？明年讲我们要让老百姓手上多一点钱，老百姓手上多一点钱，小市民手上多一点钱，整个经济就会好。这个是我们最基本的原则。国政政府是因为他跟他的朋党全部要捞卡，要捞康桃，要找刺，所以呢
全部朋党要捞一轮，那你所有的东西他全部捞完了过后，你手上每个月还债咯，每个月钱来到就还债，还债了过后身上就没有了，没有了就不用花，市场上做小生意的就不用活了。哎，这个就是国政的问题。我们今天谈这些就是要讲说，一个坏政府，一个贪污的政府，最后羊毛出在羊身上，每个人最后政府不管用什么名堂都会跟大家抽到税。那我们要一个好政府，因为我们要我们的钱包顾得好，我们要我们的孩子有未来，我们要我们的生活过得好，那这个是我们改变的原因。我最后一个简单想讲的就是，我们的政府很多时候啊，除了坏心肠想多抽一点税来跟朋党分之外，还有一个很重要的，他没有新的想法了。柔佛州治安很坏，大家都知道。我们翻报纸，翻这个大柔佛，有两种新闻是每天都有的，一种就是华小要筹款，是吧？柔佛州华小多吗？每一天都有一个华小要筹款的吗？另外一个呢，就是罪案，你打开大柔佛就是罪案了，就是会看到罪案。但问题是什么？今天罪案发生，当然一方面是因为贫富差距啊，有钱的人更有钱，没有钱的人不够钱啊，钱不够用的话想歪了就去打抢。但是很多人打抢了第一次过，新加坡贫富差距也是很大吗？不过新加坡为什么罪案没有这样多呢？因为打抢了第一次想歪了，第二次就进了牢了。马来西亚警察没有做工，但是我从来不怪警察的。很多有时候我们明年也是有意愿去怪警察，我没有怪警察的，警察全部听命于政府的，错是错在政府，警察没有做工是政府的错。那警察为什么没有做工？不是警察没有做工，是政府不要警察做治安的工，政府要警察做保护国政的工。怎么讲？我们有110,000个警察，110,000个警察，这110,000个警察里面啊，有50,000个是做文员的，做管理的，50,000个受训了的警察去躲在 office 里面。其实我们讲他们全部可以去巡逻的，如果50,000个全部去巡逻，马来西亚没有治安问题了。另外有13,000个以前是叫做普通行动部队，普通行动部队呢是以前的野战部队，以前在森林里面打共产党，现在森林里面打老虎，老虎都没有了。然后我们有6,000个是政治部，政治部是什么？政治部就是以前拿来查共产党的，现在拿来查行动党的。然后我们有3,000个，广东话讲缉毒，是真的是缉毒的。怎么讲呢？有3,000个是红头兵。红头兵是什么呢？红头兵你缴税养警察嘛，对不对？养了警察过后，你去不屑啊？428的时候，警察拿棍子来打你，拿水炮来打你，拿催泪弹来打你，全部红头兵，全部是你养的。3,000个，最后剩下9,000个做刑事调查，9,000个是真的是做工的，做刑事调查，而且很多警察做得很累的，因为他案子太多了。所以警察没有做工，没有做对的工，谁的错？政府的错。政府的错，为什么？因为政府希望政治部来保护他，因为他怕了行动党，怕了各位，怕了回教党，怕了公正党。他做来做去，为什么这样多人出来听呢？所以呢，这样的一个政府，他也没有安全感了，他也怕了，他也不知道要未来要做什么了。我们是不是时候跟他讲拜拜？那就这样啊！我要祝福大家身体健康，万事如意。让我们一起跟国政讲拜拜，改朝换代，告别腐败。谢谢你，再有叫干真感谢，然后叫干大家可把的pejabat atau bila gerakan Johor Jaya. Terima kasih.